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。88圣贤弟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从运到现存，青红玉体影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前仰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尽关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蒙蒙，善智与指离苦轮。26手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当时，尊者本罗汉。上六金身照世间，一人行事归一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咒师点化托付之，觉智中庸病。心诚宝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成。道大为天大，自尊自贵点无台。应运开泰万象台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是名天下风。古今谁无错，或误当改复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智能及功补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托苦轮，精诚前拜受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信诚心念，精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谢却灭不缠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祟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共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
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，邪魔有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保佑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名山地，拈花引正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王曹兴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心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匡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古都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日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3灾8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拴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里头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。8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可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入青珠2挂甲兵。搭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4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降伏去腾空。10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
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时空，一空再空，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长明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将以以上上诵经经功功德德回向于王梅云前贤，回回向于向于王梅梅云云前前贤贤，，祈请弥勒古佛、祈请祈弥请勒弥勒古古佛、佛、地藏古佛、地藏古地藏佛、古佛、地公活佛，济公济公活佛，活佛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了解了患解者患者与与他他所所有有有情情众众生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无形德的大德的恩怨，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令解冤其解冤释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其减减轻轻病病魔折魔折磨磨之苦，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得以得以早日早日康康复，复，身心健康，身心身心健康，健康，不会增长。不会不增会长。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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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晨晨慈悲，那或许今天晚上就学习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慈悲，晚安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江老师，晚安，感恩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黄领任晚安，黄坛主晚安，黄前贤晚安，黄前贤晚安，副领任晚安。唔知你想啥？晚安，晚安。